一份难言的感动，要不你们三个先开一把吧。用情绪柔和，我网速好慢，何必再无谓的思索，这世界有什么好值得，如果没有你，我眺望远方的山峰，却错过转弯的路口，蓦然回首，准备快了，求你们了，准备。才发现你在等我，没离开过。我寻找大海的尽头，却忽略蜿蜒的河流。当我逆水行舟，你在我左右，推着我走。好听，好听，好听，好听的，好听的，好听，好听。No， 我太富有，因为爱满足了所有，生命中每个漏洞，你都用真心不放。Right now， 就从这一刻，我要拥你在怀中，给你加倍的温柔。为你唱一首专属的情歌，请听我说。大哥，我输了，大哥，我输。谢谢左卫门的分析，我输了，我输了，我输了，真的，你，我输了，大哥，是我错了，真的，我错了。你这算什么？有没有听过仓鼠王三重唱？来给你们听一下，仓鼠王，仓鼠。这怎么说来着？仓鼠王什么听了毁三年，不听毁一辈子，是吧？听了会后悔，不听不知道怎么说来着，不记得了。听了毁三天，不听毁三年。哎，我上来了呀。回来呀，少个人啊，少个人啊。我上来了，你才发现吗？你要不打开我这把要打40分钟。那我就单排一把了呗。你上来了是吧？哎，我们退了退了退了、啊、烦死了。哎，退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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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看黑哥多照顾你啊。哇，你看第一次的黑哥直接明明就已经落地了。第一次图也有排面啊。这个小老虎现在也成为舔狗的一部分。舔狗舔狗舔狗。真的。今天早上我们三个人被他一个人舔懵了。真的假的？哎，你平时舔飞哥就算了，为什么要舔呢？不信的话可以让你们也享受一下。享受一下，享受一下。我还没有享受过。